买声卡找表哥，唱歌找表妹。今天用到的话筒呢是爱博讯 AU20 舒尔无线话筒以下最专业的无线麦，配有2个专业的咪头替换，手机声卡和电脑声卡通用。银色的呢为电容咪头，适合在户内安静的环境下使用；黑色的呢为动圈咪头，适合在户外比较嘈杂的环境下使用，唱歌非常的轻松。现在我们来搭配 SO8 的6代，给大家演示一下效果。还没好好的感受雪花绽放的气候，我们一起战斗，会更明白什么是温柔。还没跟你牵着手走过荒芜的沙丘，可能从此以后学会珍惜天长和地久。有时候我会相信一切有尽头，相聚离开都有时候，没有什么会永垂不朽。可是我有时候宁愿选择留恋不